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下免费商用音效库，我一直在使用的，就是这个网站叫小声频，它里面有很多生活的音效啊，或者厨房的就煮菜的一些，还有一些自然的动物啊、昆虫啊，它都有的。我们可以点进一个看一下动物的，你看有狗狗啊、猫猫啊之类的，还有老猫的叫声、乌鸦都有的。然后里面的素材都是可以免费商用的。我们直接点击这个 DL 就可以下载了，然后下载就完成了。然后我也下载了一些，也标注了名字在里面，这些，比如小雨和打雷，我们可以试听一下。还有虫叫声。如果想要我下载标注好的音效的话，可以关注我，然后评论区扣音效，我会私发给你的。感谢支持啊！然后我们来演示一下手机下载跟剪映怎么使用它。我们进入它的网站，找到我们想要的音效，比如空杯子滚动的声音啊，我们直接你看这里可以点击下载就可以了。然后再点击我们上面的下载好的，再点击它，再点击右上角这个分享这里，然后可以存到我们的文件里面，就是你的手机文件里面存储，然后滑出来，滑出来的话，你打开剪映，你要剪的视频配上那个音效，我们可以点击到文件里面哈，找到文件，文件就是我们今天保存的这个，然后直接也是点这个分享，然后找到剪映这个软件，直接点进去就可以导入。你看是不是这个音效？是吧？空罐子的声音。然后呢，你要是想分享到微信或者 QQ 里面，也是一样的方法，就发送就可以了。这个很简单的，是不是操作非常简单啊？如果能帮得到你，给我一键3连哦，感谢支持。